有市民今日凌晨在天水圍發現一隻浴血蝙蝠在行人路上奄奄一息。現場市民向頭條網表示，在凌晨12點幾見到一男一女在天水圍羅湖輕鐵站附近的行人路圍觀，上前查看發現一隻受傷流血的蝙蝠，蝙蝠嘗試拍翼但是不成功，在地上掙扎。由於恐防蝙蝠帶有冠狀病毒、新冠病毒或者是尼泊病毒等等傳染病，市民都不敢輕舉妄動，並且從附近搬動兩個紙盒示意，以防其他途經的市民不慎踩到。現場遺留有幾塊的石頭，加上蝙蝠滿身是血，市民就猜測是否有人之前向蝙蝠投擲石塊造成傷勢。市民通知外協，外協凌晨大概一點半派人員到場處理。